狼队的第二局下半场军工厂，这边小决胜二发上场，雕刻家怎么看这把抓谁？除了先知以外，调酒跟空军如果二选一选谁？撞到先知了，撞到先知了，撞到先知香啊！我其实觉得这波为啥这么头铁呀？你就给他修，等他突不过来，看他一眼，他通视的，我觉得可以提前拉点去大门的。嗯，他拉点就很舒服，然后调酒在中场复活，直接去小木屋里面的那台电机。这个不好说吧，他大房拉点，因为他通视的呀，他直接去大门。屠夫肯定要去大帮牌，因为他可能看到嘛，他去中场，中场有人爆的，有一个救人位爆点的。但大房这个点其实还行啦，你但这有交互的，我雕刻家不吃这个大房的。这边吃了一刀，吃了一刀雕像了。对，这边应该是交互点，拉一手。非常一残非常谨慎啊，不给你对对对对对对对太多的交互的机会，打一刀，尽量给你实体刀，尽量给你实体刀。还差一个雕像，一个闪。看一下这边有机会加一下这个小空，没丢。他这边一波雕像，来能不能补到？补到了，好的，可以。这波加非常好，然后是的是闪，他是虚拟刀吗？不是，他一刀，哇，这个闪没闪到，好急，对，不要急啊。哇，他这边的雕像交的稍微有点急了，稍微有点急，好好够的，够了，差不多是将近三台了，三台，这鸟我估计七八十了，这鸟一半多我感觉，七八十，开门战之前如果能打到开门战肯定有只鸟的，对，我这把修机而且非常快，小木屋两台电机，空军根本修机没有什么不用跑怎么跑图了，修机刷的机也非常的好。他这个时候坟场造空军其实不要去交雕像，这个时候留雕像打那个佣兵，为什么呢？他现在离二阶很近了，雕像夹一下打一刀就要到二了，这个雕像留着打佣兵的话是有机会能打一个双倒的。直接不贪了，直接打，没用的，这个节奏，他们现在佣兵会去找调酒喝一瓶酒。然后下一波还有又被二溜了，对，所以说刚才如果说这个雕像留着，他如果说雕像打一下追一刀佣兵跟丢了，完了，小学生已经好，看见了，还行，他没到二，现在打乱了，看情况保平吧，那能怎么办呢？外面三台四台电机，还差最后一台了，差不多最后一台，中间佣兵喝完酒以后两个人修，待会儿这边到二阶了，到二阶了，好，可以，还有机会能保平，那把他秒了，对，就看先知有没有鸟，先知开门战如果能吸出一只鸟，那我觉得三跑的可能性很高，没有留枪，你发现没，他给对，空军这把枪的话倒不好说，佣兵过来救，空军留枪想开门战之后放，我觉得没必要打调酒了，已经雕像不够用，没必要那啥了。如果说开门战佣兵半血的话，肯定是比这个这会儿是赌给雕像能给他加死。他还在打，那这边看一下，没有雕像了，打一刀救下来，空军有枪，这边要直接交枪保先知吸鸟，先知也不吸，非常不贪，就拉开距离，电机可能直接点亮了，这电机可以直接亮。对，应该是直接亮了，直接亮，先知有机会能吸出一只鸟的，但他不是有没有鸟，这把已经是三输了，秒贴的门闪现，没有杀鸡先知的机会，没有杀先知的距离，对，他如果交了闪也没用了，哇，那应该是插入可2-0抬走狼队了，好可惜啊！啊，